Hello，各位 EWA 的学员，大家好。那我们八月即将开始使用我们的系统 APP 开始约课。今天这边会教大家 APP 约课的使用流程，去怎么操作，能够让你到时候在八月开始上课的时候，可以顺利的运用 APP 来预约课程。那我们第一点呢，就帮我连接到你的手机，那开启你的下载 APP 的地方，这边帮我们搜寻。如果你有连接的话，你就可以点击连接，那边是可以直接下载的。看你是 iOS 系统的还是 Google 的系统。这边如果你是用搜寻的方式的话，帮我搜寻 EWA 运动空间，就会到达这个画面。载好之后，我们就打开。好，打开进去，左上角这一边会有一个可以注册会员的地方。注册会员这边填写你的手机号码后，它会传送一个验证简讯。那进去后呢，请帮我打上您的中文全名，不要打英文，因为我们会比较能够知道你是哪一个学员，因为这边后台都会去帮你做一个基本资料的建构。点击注册会员之后，你会进来这个画面，这边会有一个课程的储值方案，也就是你要购买课程的地方。这个地方呢，会有一开始你如果还没有注册会员的话，你可以在画面的下方有一个查看 and 购买这里。点击进去，它是同样的表单，都可以看我们的价目表。好，那这边会建议你是注册会员后才开始去填写这个表单，所以如果一开始你只是要看的话，点进来你还没有注册会员的话，这边先不要帮我去填写这个表单，等确定要购买课程了，你再来填写这个表单。注册好会员之后，你会进入我们的首页。那这边就是帮我点击往你的左边滑，会有一个课程出资的方案，帮我点进去。好，那点进去这边就会有一个购买的表单，那你就可以先看你要买的课程是哪一个，你可以选择优惠方案有三种，或者是你是要先体验单堂。那我们再往下滑，这边填写你的个人全名、手机号码，一定要与本人相符。好，生日。好，那下面这边会有一个购买课程的方案，你就可以去点击你现在想要上的课程是哪一个，确认上面的金额，填写上去。好，那你汇款后的后五码是哪一个，也写上来。那这个部分呢，你是看好你要购买的课程是哪一个之后，汇款后再去填写这个表单，因为它要填写你汇款后的后五码。那你填写完之后，我们这边收到表单，就会帮你把你的汇款转换成点数。那接下来你就可以开始预约课程。那预约课程这边，你可以帮我点击下方有一个首页旁边的课表。好，点击进去这边，你可以看到每一天的课程有哪些。好，我先随便选一个，譬如说今天的礼拜四晚上有一个倒立侧翻班，那你已经汇款完，也已经帮你储值好课程了，你就可以看到你的点数，你的点数在这边会有一个我的票券，那这边是你交易后的点数，有多少点，然后几月几号使用，到几月几号结束，那总共用了多少点，好，这边你都可以自己去观看。那这边上面会有一个课程，或者是下面这边的课表都可以点击。点击进去之后，选择你要上的课程，好，查看它的开课时间。好，今天是有开课的，这里，那你就可以点击进去。那点选预约，OK，人数这边是你的付款方式，确认付款后就可以成功预约。好，成功的预约课程之后呢，你后面会有一个扫描 QR code 的，那到时候就是来教室之后去帮我们扫这个 QR code，那就是确认签到的部分，也就是你的人已经有到现场。像这个是团体课程的部分，你使用的约课方式，那会建议每一个预约都是您确定好你可以上课的时间，那再来做预约。那因为我们上面的课程，它的系统它会是一个
预约后要在24小时之内，如果你要请假的话，要提早在24小时之内取消，否则他会照算，好，就没有办法去做取消的部分，所以这一点要特别帮我注意一下。那下一个我们要讲的是团体包班以及个别课程一对一的部分。好，那一对一这边，到时候如果你原先是有已经在这边还有课程的人，会直接帮你转换成单堂的点数。你本身，譬如说你的时间是固定在礼拜二的下午2点，那你原本的时间，老师会在这边后台帮你开一个礼拜二下午2点的时间，那你就一样去打开 APP，那礼拜二下午2点的这个位置，会跟你确定后。后台会开启一个预约课程的画面，那你就可以从那个画面再去帮我们预约这个课程。那如果这边你在对于预约上面有问题的话，你可以到首页这里点击有一个 Line，那这边就会连接到官方 LINE 的位置，你一样可以在上面提出你的问题。这边讲解的是已经本身有课程的学员的预约方式。好，那现在要讲的是新的学员，如果你是要预约一对一的课程的话，这边一样先帮我到课程出资方案这里看好表单之后，选择你要使用的方案，一对一、一对二。不管任何课程，它都是有一个体验的方案，所以如果你想先试试看的话，都是先以第一堂体验的方式。那一样还是要帮我填写表单，这边选择一对一体验。那记得每一种体验都只有一次，所以不要去点击2次，因为这个表单会在于你每一次买课的时候都要写一次。先跟老师确定上课时间。也就是确定你有课程可以上的，再去做汇款的动作，以及填写 APP 的表单。那填写好之后，老师会在 APP 的位置开启一个后台，让你可以去点选你预约的时间，那你就可以去预约你预约上课的那个时段。其他同学要特别帮我注意，不要看到那个时段打开了，你也跟着去点，因为那个是别人买课的时间，好，所以不一样。一个月的课程一开始，你点开课表，你会发现你都看不到自己的课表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因为后台这边还没有确认你的上课时间的话，是不会开启连结让你去选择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团体包班的部分。好，团体包班的部分，我们现在都是采一个学生一个账号，所以你会变成说是自己去预约自己的包班时间。那一样，这边后台开了之后呢，会通知你们自己去预约自己的包班时段。好，所以开几点，你就是去约几点。你自己汇款买自己的课程，团体包班的方式会是跟老师确认上课时间后才来做预约的动作。好，现在要讲的是儿童课的部分。那儿童课的部分，因为小朋友的年龄层还没有未满达18岁可以自己预约的话，那这边就是爸爸或妈妈去帮我们注册会员。那注册会员之后呢，一样点击储值的方案，选择你要上的课程之后呢，好，确定汇款后，来到课程这边，假设这个点击课程之后，我们进来会有一个预约的地方，那这边的地方会帮你做，下面会是小朋友的名字，所以你们在课程预约的时候要记得，除了注册爸爸妈妈名字之外，还要到官方 LINE 那边给我们小朋友的名字。进来之后呢，这一边这个账号一开始会是爸爸妈妈的账号，所以不要用这个账号去帮小朋友约课，要点击下面这里会有一个小朋友的名字，这样子才是帮小朋友约课。那假设今天您是想要上一对二的亲子的部分的话，或者是你们是在人数再多一点要自己包一个班的话，这边会变成你要帮我去点击人数二或人数三这个地方，下面这里就会是小朋友的名字，所以要记得预约课程是账号这个人要去约，还是要帮下面这个小朋友的名字去。预约课程要点击清楚，再去按确认付款这个部分。OK，那以上就是8月份会使用的系统预约课程。那一开始这边可能会比较多的问题，那都可以在官方 LINE 上面询问我们，也会有一个教学的操作，老师或者是行政人员都会教你。好，那系统教学这边就告一个段落。
那期待8月之后，大家都能使用系统，非常顺利的预约课程来找我们上课。祝您每天都过得非常的愉快，拜拜。